柯文哲备战2024选总统，初次跑到台中拜庙发发财经。而针对美国众议院议长麦卡锡可能访台，会重演共军绕台事件，两岸情势可能会更加紧绷。柯文哲这么说：“中美对抗的局势，我看在可见的时间内，大概没有办法避免啊。反而是台湾自己要去思考，说在这种中美对抗的局势之下，台湾怎么去寻找它最好的定位，或是谋求自己最大的利益。”至于2024有没有可能蓝白合，柯文哲选择递出橄榄枝。在现阶段合作可以考量了，融合有困难了，合并更不可能嘛，对不对？自己说怎么合作，这个就是要随着时间的进行再去思考吧。台湾在我心目中永远没有分你我，更不分族群党派，团结内部，这才是我们最重要。可能会是劲敌的柯文哲和赖清德也同一天现身台中，难道是在互别苗头？跟赖清德很好啊，这个本来就，你看我骂过赖清德吗？没有啊，他也没有骂过我。同样是异界出身，我每次说我跟他是同一批老师教出来的。身为第三小党的柯文哲，是要对抗蓝绿，还是选择合作，势必牵动2024选情。记者于胜旭、徐国豪 SNG 小组新北、台中报道。我是李依璇，主播工作对我来说是一秒都不能松懈的战场。将撼动社会大众关心的议题清楚传达出来，更要求自己先是一名认真的记者，才是对观众负责的主播。更多新闻，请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并开启小铃铛哦。